心念你来我的对啊，我的字母哥已经有没有字母哥？只给我想象，许下的月亮，美丽的姑娘，我在遥望你给予的方向。许下的月亮，美丽的新娘，我在期待你来我的身旁。山东纠结歌谁点的？那不是要看视频吗？我就说仙剑，最近我在看那个仙剑第三部，我没有看过，挺好看的。其实有连续剧的日子蛮充实的。嗯，好。换个语，细雨飘，清风摇，凭借知心般情长，好雪落黄河中，任由他绝情心伤，放下吧，手中剑，我情愿换回了心底情愫宁静。为何要孤独绕你在世界另一边，对我的深情怎能用只字片语写得尽，写得尽，不贪求一个圆。又想起你的脸，朝朝暮暮，漫漫人生路，时时刻刻看到你的眼眸里柔情似水，今生缘来世再续，情何物生死相许，如有你相伴，有些好久没有下过大雨了，我喜欢下大雨那种感觉，有没有跟我一样下雨啊？今天冬青山中
阵风瞬息万里云，心佳人情难真，遇见踏破了红尘，翱翔那苍穹中心不静，纵横在千年间轮回转，为何让寂寞掌握在世界这一边，对你的思念怎能用千言万语说得清，说得清，只奢望一次醉，与你的脸寻寻雨下风在里，时刻刻看到你的眼说你应该没有来对这个季节，其实成都就是有时候真的是阴天比较多，但是我觉得最近我们这老出太阳啊，每天都在出太阳，大太阳，所以你在这个开春的来比较好，夏天还是有太阳啊，你是冬天来的吧，冬天老是阴有雾霾，对。成都都没有雪花，今年没有看到过雪，今年没有下过雪，成都今年冬天不是特别冷，也许因为我每天在直播，所以没有感受到冬天的气息。我今年最多就穿过两件衣服，就包括这出门啊，就是走亲戚啊，过年的时候我也是里面穿了一件，外面穿了一个羽绒服就够了。因为我们这儿过年的时候，也不是我们这儿，今年过年不是已经立春了吗？不是已经春天了吗？不是很冷，哎呀，我的嗓子已经变成鸭嗓子了啦！忽悠你该休息，什么？你休息了一个月，就那一个月我出去玩去了嘛，跑到云南去了，那边更热，那边天气老。通用什么歌？来吧，有空调，没有暖气。山东纠结歌，我们来听一下好不好？据说这首歌比较好玩，我来搜一下。还没有哎，酷狗里面没有这个。God playing games, having fun, exciting and amazing, having a real friend of mine. Feel my heartbeat every real, I ain't lying. Face to face, eye to eye, using our hands to buy and supply. Chilling is cool from January to June, and we still stick together like the glue. You know the rules, forever you and I. Believe it was clear. If I ever do fall, I could count on you and no. 开始了。这是什么玩意儿？我是找对了没有啊？那人在那儿办公室唱歌是吗？
没有。感情太过脆弱，难过的时候没人。表情就这样。找一首最爱的歌，拼个赌博。是这个吗？伤心的时候可以听情歌。没有，我在看那个视频。听我的时候可以听情歌，忧伤的歌是可以带来快乐，受伤的时候可以听情歌。嗯，不看了。我觉得大家都那个，大家可能不知道我在干嘛。对啊。